据说在凌晨三点举行一个特殊仪式，就能看见另外两个维度的自己。最近听到这样的传说，我们在迷你世界中其实有很多个自己，他们生活在迷你世界中的各个维度，可能现在的你正在玩生存，而另一个维度的你很有可能在玩着狙击。最近就有一个玩家玩了一个名为三位国王的游戏，说在这个游戏中能看到不同维度的自己。我经过多方打探，终于找到了这个游戏的教程。首先我们要准备三把椅子、两个镜子和一个蜡烛，在一个没有任何光的房间，把三把椅子围成一个圈，然后把镜子摆放在两边的椅子前面，蜡烛摆放在中间，之后静静等待凌晨3:33的到来。时间差不多了，现在我们只要点燃蜡烛，然后坐在你前面的那把椅子上面，记住千万不要看那两面镜子和中间的蜡烛。现在我们就等待另外两个维度自己出现。这个游戏很有可能会导致时空错乱，从而有人代替现在的你，请谨慎尝试。